关于流言，我装作无动于衷。直到所有的梦破碎，才看见你的泪流不回。我是多想再给你机会，多想问你究竟爱谁。有别逃避，勇敢面对，给了他的心，你是否能够要得回？怎么忍心怪你犯了错？是我给你自由活了活，让你更寂寞，才会陷入感情漩涡。怎么忍心让？伤痛。